嘿，乖乖！What？ 狗儿嘞，猫咪又喊你给它带娃哦，哈？你应该是对哟，猫咪喊你帮它带娃，你就帮它带。哎，看这小猫咪正在找奶喝，可惜这只狗儿根本就没得奶的，瓜娃子狗儿。咪咪，你要吃鱼啊？还是把狗窝里面的这两只小猫咪放在猫窝里面去。这两只小猫咪跟这5只小猫咪比起来，真的是差远了，这个头小了一半。咪咪，我天天都给你吃鸡肉、鱼肉，给你点儿兑的奶粉，你自己也把它吃完了，结果你还是没得奶的，咋办嘛？你再坚持几天好不好？再坚持几天，它们能吃饭了就好了，听没有？咪咪，不要把你儿子喊你丢了，听没有？乖哈，咪咪，快点去带你儿哈。咪咪，你就在这儿待会儿哈，我叔叔帮你抓鱼，听没有？乖哈，咪咪。实习没有？啊，快出来，有事叫你帮忙。还在打火钳，还没实习啊？这时候你看猫咪带娃好辛苦哦，7只小猫咪都没得奶水喝得了。你去鱼缸里面多抓几条鱼给猫咪吃嘛。瞅瞅，你个家伙，你是不是半夜3更偷偷摸摸的抓过我的鱼啊？我这里面鱼都没有几条了，看，只有麦穗多一点。瞅瞅你啥子啊？哦对了，抓条，这个是壳，小壳，嘿，可以。第1条，抓到好。我给猫咪吃哦，瞅瞅，快来，瞅瞅，你继续去抓鱼哈，我把这个鱼给猫咪吃。咪咪也来，给你哈。猫咪几口就1条鱼，缺营养。瞅瞅，给我。瞅瞅，你还是厉害的嘛！我喂猫的时间，你又抓到1条鱼，这条鱼还是给猫咪吃哈。猫咪，给你吃哈。哎，你刚刚熟了，咪咪。瞅瞅，加油！你都抓了2条鱼了，再去抓2条鱼哈。把猫咪喂饱了就不抓了。快去嘛，瞅瞅，乖哈。这时候要抓小麦穗吗？哟，鲫鱼。看4条鲫鱼就抓到2条了。瞅瞅，这条鲫鱼给你吃哈，我给你留的。瞅瞅，我跟你说，我把这条鲫鱼给你放在外橱笼里面哈。先给你关起来，猫咪也偷吃不到。等下抓了鱼再给你吃。你又爬起来了，没大的的哦。你不想抓哦？没得事的，抓小点的也可以哈。鱼都泡在草底下。对了，这个里面才多鱼嘛。咪咪，你吃了2条鱼还没吃饱？你看到就是抓了1条鱼，你又跑起来了。狗儿嘞，你可不干鱼的，你也跑过来凑热闹。你看这只抓鱼好安逸哦，嘎！瞅瞅，快把你鱼给我，这条鱼给猫咪吃。瞅瞅，气死我了！上菜耶！嘿，乖，嘿，狗儿嘞，他们俩打架不关你事，听没有？不准去凑热闹。咪咪乖，没事的哈。瞅瞅，你松开，老子把你牙吃了，快松开。瞅瞅，你松开不？瞅瞅，自己去耍，听没有？啊，狗东西来，瞅瞅，你啷子一下那么凶？狗东西你还来？瞅瞅啊，你一天到黑啷那么凶嘛？啊，还好我反应快，不然猫咪又被你咬了。不就吃了你2条鱼吗？你一天在还小气得很，你是不是还要打架嘛？啊，你跟我狗儿俩打嘛？你打得赢不嘛？啊，狗儿，我跟你说，瞅瞅打不赢你哈，那也跟你俩干架的话，你下手轻点，听没有？你看瞅瞅好犟哦，瞅瞅去嘛，瞅瞅，你为啥在狗儿俩打架啊？哎，乖，哎，狗儿嘞！瞅瞅，你个家伙这样子被狗儿揍了一顿，你就老实了噻？
还是我狗儿乖，下手晓得轻重，不像臭臭的瓜娃子。嘎根儿来，乖哈，我去找下猫咪。其实臭臭根本就打不过猫咪，猫咪和臭臭是一起长大的，所以说猫咪一直都让着臭臭的。好了，咪咪臭臭，你们两个从小打架打到大，你们现在和好了，听到没有？乖哈，不准打架了。